新竹天下是調查顯示講，在國內是超過5000個國中小的老師，因的幸福感呢是敢若50分爾爾。有6成表示講，佇個5檔內是想要離職的，甚至有的老師是講管較少的才通來自保。老師陪學生囡仔讀冊了後，老師陪伴囡仔大漢的時間真濟，有的老師甚至也影響囡仔的一世人。不過有一份針對5000外個國中甲國小的老師進行幸福感調查，調查顯示老師幸福感煞敢若50分，甚至6成老師表示5年來想要離開教職，甚至有老師會降低因的管教程度來自保。有部分的老師開始會降低他介入的程度，那會避免讓自己落入一個爭議的情境裡頭哦。那這些的自保行為又包含有56.8%的老師呢，他在管教的標準會越來越保守。對於大多數受訪或者是接受調查的老師而言，他們在他們自己的職場以及工作上找不到方向。其實那個幸福感50分哦，大概就是忙。新北市小龍國小的校長煩惱，老師的幸福感降低，也感謝衝擊到教育職場的培育體系。我覺得看到一個還是更讓我難過，就是說我的第2代。就是不想讓他再進入職中，說老師的小孩有66.9%不支持他進入了教育的職場。那這樣呢，對我們來講，就是說未來這個人才的這個培育的體系其實是危機。報告當中嘛建議，要解決這個問題，就要減輕老師教學以外行政負擔，推動親教師的情緒溝通甲理解，嘛就替新手老師建立陪伴的制度。台北市已經推出教師專業發展空間2.0，2026年按算要擴大補助30到50間的學校，每間學校上懸補助145萬。不過硬體設施是一個起點，教育界希望重點是，讓老師甲家長會當有面對面好好溝通的空間甲時間。記者吳正陽、王志剛台北報道。